小燕，找我什么事啊？我今天心情不好，去我家喝酒吗？又去你家喝酒啊？上次去你家喝酒，才喝1瓶啤酒，你就醉得一动不动的。我是真醉还是假醉？你不懂吗？你那点心思我还不懂吗？你不就是想让我收拾桌子吗？你傻吗？我装醉，难道就想让你帮我收拾桌子吗？我那点心思你还不懂吗？哦，我懂了，你还想让我帮你洗碗再拖地，对吧？你是不是脑子进水啦？你才脑子进水哟，才2瓶啤酒，就想让我帮你做事？再说了，你上次那菜也不硬啊，连凉瓜都端上来了。你这个猪啊，活该你单身，你就打光棍一辈子吧！哼，我才不上你当哎，真的是。这老六我真的服了。